横山共识去，来了就知哪里不一样。树德科技大学，寄情山水，春风花草香，宜学宜居宜行宜乐，宜风又宜雨，穿透空间，构筑天地，走读之间，打开心扉，自在的共融共学，天地人物在自然界演化蜕变成长，应用社会学院。再远大的梦想都是从一件事情开始，证照是进入职场的门票，证照不挑颜值，单挑实力加值，才能把机会投给梦想一票。资讯学院，弹指瞬间，科技改变世界的创新，下一秒，智慧生活联动产业的板块，没有光速前进的觉悟，怎能追上新创经济的快脚呢？管理学院，管理的本事学起来一大片，用起来一条线，创新努力练好独门绝技的功夫，才能干出一番大事业。人类视觉有三色，鸟类视觉有四色，魔幻改变的力量将征服世人眼球的创意，艺术大师非你莫属。上有坦途的大道，也可能与陡峭峻岭不期而遇，每一次的超越都将转化成丰硕的逐梦筹码。山岩丰隆的线条勾勒无限想象，从太空俯瞰地球的蓬勃生机，映衬学子在社会责任的服务奉献与丰沛生命力，展现出学习的真谛。受成功遨游的畅快，你将会知道大自然的呼唤。